那你要做好的歌手呢，听力也是很重要的，所以就带你们来这里 check 耳朵哦。不要了，check 什么耳朵，很麻烦的。安迪一点都不麻烦，你就当唱几首歌咯，因为我们只需要差不多30分钟就能得知结果了。可是万一 check 出来我的听力有问题怎么办？那不是必须要戴助听器了，你很丑的。不要。Mother， 其实我们是关心你，所以才带你来这里 check 耳朵，反正不来都来了，对不对？check 一下啦。你看啊，安迪，如果你做了听力检查，发现你的听力根本都没有问题，那不是很好吗？即使有听力损失，你也不用担心，我们会以你的听力来判断你需不需要戴助听器。我们有很多不同的类型的助听器给你选择哦。反正我们的听力检查是免费的嘛。免费的，会痛吗？不会，进来吧。好啊，来。